接下来为您播出庭审现场。山村里田间地头审理赡养案，现在宣布开庭。母亲与七个子女之间竟然恩怨重重。报仇的根基，你是不是母亲？五兄弟之间究竟有何矛盾？老人为何只把两个儿子告上法庭？欢迎收看庭审现场春节特别节目《家和万事兴之母子恩怨》。恩怨难解，家人反目。巡回法庭进乡村，唤醒亲情，走基层，记录最真实的庭审现场，为百姓传递最温暖的法治力量。庭审现场隆重推出2014年春节特别节目《家和万事兴》。贵州省贵定县位于云贵高原东部，总人口30万人，其中布依族、苗族等少数民族占全县总人口的51%。这里多山少地，因此很多打官司的村民们都住在偏远的山村。贵定县人民法院的法官为了方便诉讼当事人，常常把法庭开到了田间地头。这次巡回法庭将要去审理的是一起赡养案。这一天天有些阴沉沉的，一场雨似乎随时都会下起来。上午9点，在村民们的帮助下，一个简易的法庭就这样搭了起来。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民事诉讼法》第137条的规定，贵州省贵定县人民法院巡回法庭依法适用简易程序审理原告为钟秀，诉被告谭廷志、谭廷林赡养纠纷案，现在宣布开庭。下面开始法庭调查。由原告为钟秀陈述所起诉的事实和理由，也就是说，你可以口头陈述你起诉状里面的内容。你起诉状到了没有？你读了，你读了字不？我读了。读到了哈。读不到。读不到哈。那你口头陈述一下你的诉状里面的事实和理由，你讲哈。原告韦忠秀老人今年已经74岁了，膝下有7个子女。这一次，老人只是将大儿子唐廷志和二儿子唐廷林告上了法庭，这是怎么回事呢？哦，结婚的作业。他们也不得给钱我，也不得拿生活费给我，也不得拿医药钱给我，哈、啊，好嘛，我就找人说话，这样那不得分养我不得，我就给起诉了吧。原来韦忠秀老人虽然有5个儿子2个女儿，但老大和老二常年在外打工，老三也是在外做生意，因此平时都是4儿子和5儿子照顾。2013年9月，老人住院了，但老大和老二既不给医药费，也不去看他。韦忠秀老人于是要求老大和老二承担赡养义务，每人每月给他100元生活费。两个儿子虽然答应下来，但执行的时候却发生了矛盾。你起诉俺们去了1个多月了哈，都是这样，都没人了。嗯，对吧？老人拿着100块钱啊，来天晚的话跌了过来，对吧？老师啊，来赔100块钱。在给抚养费的过程中，老二先是给了几个月，后来又被老二媳妇要了回去。而老大唐廷志给生活费的方式让韦忠秀老人感觉很不舒服。那像个干的，那切的，那叫人家小娃来的，啊，读中读的吧，那干的，我想拿去了，那切的。
看到两个儿子这么对待自己，韦忠秀老人十分生气，于是告到了法院，要求两个儿子履行赡养义务。下面由被告唐廷芝进行答辩。杨定东是被告唐廷芝的妻子，也是原告的大儿媳。这次开庭，他作为代理人坐在了被告席上。原告写的这个民事起诉状是你们送来的，然后他说我们从2013诉讼请求是请求我们2013年7月7日给他的生活费100元，而我们是从2013年3月1日起给你100元，给到2013年4月1日，我忙。没有时间给，叫我儿子拿给小儿子，我小儿子拿给说拿，但是我爸爸跟我妈给你的生活费，我拿到家，他家他不要不要，你爸爸你妈的钱，谁推，跟我儿子小儿子呢，他推他不要，我小儿子的，讲后面我给你拿块路牌上子的，哎，我小儿子就回来了，第二天早上我拿就把钱找到他门口，他说我不要生活费，哎，我不要生活费。哎，下面他的事实和理由，他说我们总共给了500元，500块，哎，而我们从3月1日给到10月1日总共给了800块，他退了100块，他实际贷了我700块钱，再过生活费，说句难听的，我是个月我都给，我们是叫不给，你们自己摆指头上，3月、4月、5月、6月、7月、8月，我们是个月给来，我们不讲不没给。你讲的意思是说，你们从2013年3月份？哦，3月1日给来。给到。4月1日。给到10月份。哎。总共是8个月呢。啊。但是他给了800块钱，但是他退了100块钱。啊，他退了100块钱。你给了原告就是700块钱的赡养费是吧？是的。哦。那么现在要求你们给付，11月份呢？啊，他拿100块10月份的那袋砸的给我们，我们这个就是我们要。不给他们就是不10月份。被告唐廷芝的妻子认为，他们其实每个月都给了赡养费，但最后一次原告把钱退给他了，并当庭表示这每月100元一并给。那么被告唐廷林又是什么样的想法呢？下面由被告唐廷林进行答辩。我是郑业军，经过村里面和家族，交1个月奉养给了100块钱，当时都给了100块钱，把钱给了之后，我就去浙江打工。给打工人为什么没给到钱哈？我讲了，因为我在于外省，毕竟我要出门给挣钱，挣钱呢，他们我兄弟他们呢就占用我们的房子。再有房子呢，我们就不也挺让，就为了这个家庭，这个房子呢，拿钱给拿不一样。像刚才要找门，这个都不是说说，我因为我还在浙江，我刚才在找到门找到房，就人要讲事实。像他家的医院，我不给看，因为我看的太多啊，我不想给看。我父亲我给拿去医，在人民医院都从北京。没得高子矮子给看一个，姊妹那么子多，钱我奉养这样多，财产我没得分。母亲、父亲拿个医，在医院的我给同情，我再自己拿去医，还我数百个跟着我去，我给了医药费，没得哪个想拿一分给我，也没得哪个要看。还受到你们的惩罚，我不是不赡养你老人，今天我讲给你大家听，可以讲给你爸爸听。钱，我父亲我去管，他痛，他这二养我是给医院的招呼了，把自己招呼发过来，又讲我不管，我在家只不管你不管是生我一个。
可以讲说我给你钱是比他们的任何人的还多，不相信我能拿事实依据，我的医院这发票这确确都有，包括你看我给别人也写的我不愿给，但是我愿意却也养你。你的母亲起诉要求你给上份，你不愿意给，你宁可负责他的生养死葬，要求他和你拒绝。记住，他和他自己坐一下，在你们的房间里面。第一次可以，可以，愿意负责他的生养死葬。法官下乡稻田里审赡养案，七旬老人与两个儿子对簿公堂。我不是不赡养你老人，今天我讲清楚大家听，我讲清楚法律。分家协议为何会引发矛盾？我哪等哪了哪再分协议了？姐，别说三年了，别说你们怎么在家，那都半小时了，贴近呢。欢迎收看庭审现场春节特别节目《家和万事兴之母子恩怨》。实际上，因为赡养费的问题，2013年2月，在村委会的主持下，原告韦忠秀老人与几个儿子之间就签了一份协议。那么，这是一份什么样的协议呢？起诉的时候向法庭提交了一份分家协议，这一份分家协议是2013年2月17号，桂林县城关镇荷花村委会组织原被告家庭在一起调解达成一个协议，内容关于对母亲韦忠秀的赡养问题及土地山林房屋的分配。家庭成员有韦忠秀、母亲韦忠秀、大儿子唐廷泽、二儿子唐廷林、三儿子唐廷武、四儿子唐廷邦、五儿子唐廷周，经五兄弟协商达成共识，母亲韦忠秀由四儿子唐廷邦生养死葬，但生活费由唐廷泽、唐廷林、唐廷周三个儿子每月承担300元，平均每人每月100元。唐廷武不承担生活费，母亲生病费用由五个儿子共同承担。这是分家协议里面的其中的一份内容，也就是说本案起诉的就是说被告承担赡养费的这部分事实。下面请法庭将分家协议打给被告唐廷泽指证。对于这份分家协议，唐廷泽你有意见没有？是不是真实呢？上面的字是不是你写的？是的哈。原告提交的分家协议内容涉及原告韦忠秀老人和五个儿子之间如何履行赡养义务的问题。在这份协议中，老大、老二和小儿子每人每月给100元生活费，老人和四儿子生活在一起。对此，作为被告的二儿子唐廷林是如何看待这份分家协议的呢？其实转给唐廷林指证，分家协议当时在网上来写的是嘞，我切着，但是我不看，因为我母亲写的这些嘞太多，包括人不认我。哎，这都写有，这个纸这个啥子纸的？你讲说协议上面的字是你签的？哎，我签。内容你晓不晓得？啊？内容晓不晓得？你说要求你们给100块赡养费，内容晓不晓得？但是，讲给100块钱，我都相当于给100都给100。啊，你也认可给100块钱呢是吧？协议上面的字，协议上面的字也是你签的是吧？协议字是我签，但是这个内容我没看，因为我们写的太跟我。也讲过了嘛，刚才我也读过给你听了哈。好，现在交给法庭。我要讲给这些大家听，看真的。原告韦忠秀，你还有其他的书面证据交给法庭，能不能？没有啊哈。被告唐廷泽，你有什么证据需要向法庭提交没有？书面的证据有没得？没有啊哈。没得，我还要补充的。你补充，我是讲证据，你没得是吧？我肯定补充，我有证据了。你讲的是哪？我讲的是他痛，我为什么不去看他？直接肯定我要讲了哈。但是2013年2月17号，他们写分家协议的那天晚上，同天同月同日同时，还另立了一份交换协议。那份交换协议的时候，那天下中午，
他幺兄弟跟他一起到那边，小保家的去，小保家的后来后回来，他幺兄弟在家后面，你去请假不行。你讲的是说你有证据向法庭提交是吧？啊、哦，都写一份信。是哪证据？交换协议。交换协议。哎。嗯。这份证据主要想说明哪内容？就说明那天我们没有去看他的内容。原告申辩，你没去看。啊，没看他，就是指点的内容。为什么不去看他呢？然后后头呢，他两兄弟从小宝家的回来后叫村里面写上协议，看我都讲这个协议2013年2月17号写呢，后面都讲九二分，这份协议拿给姚兄弟，拿给姚兄弟后头呢，我哪都拿这份协议了。这说三年了，这说你们怎么在家？那都骗小子了，骗今年，哦，骗三年在家。我说是讲这里。从这边呢，他先后第二天他都不见，所以我的心情没好，都对不起他，都没去看他。你讲的是向法院提交的这份交换协议，是讲当天你们达成了土地交换协议。因为发生矛盾，所以心情不好，你们也去看月刚，哈，是吧？没哪个写的都写的，他的写的啥工写的？我跟你讲，他啥工资写的？我有这人写下这些证明。最后，将报派出所下午也来，晚上一点过钟来。我们村长说，这个都是我写的了嘛。我们村长后来和被告唐廷志提交了一份土地调换协议。称这份协议和原告提交的分家协议是同一天签的，这份土地调换协议是什么内容呢？它和分家协议又有什么关系呢？唐廷志，你提交这份证据，你就认了字吧，对吧？认了嘛。认了的哈。认了字，你把这个调换协议的内容念一下。就那么听啊。嗯。这份你坐去讲。交换协议，时间2013年2月17日，地点唐廷邦驻查，经唐廷志两兄弟协商，双方共同制约的原则下，订立以下条约：一、唐廷志愿将位于井边资金的责任权与唐廷洲的房屋大约70平方米相互调换。二、唐廷志的责任权所有权及国家补偿的粮食补助款永久性归唐廷洲所有。三、唐廷洲的房屋产权归唐廷志永久性所有。四、如有一方违约，将赔付另一方50000元违约金。五、以上协议希望双方共同遵守，切勿产生法律效力。六、本协议一式二份，双方各执一份。双方签字，唐廷志、唐廷洲，哎，这个这份协议是村里面跟那分家协议同时来调解，同时先来同时生效来，最后他们去搞。被告唐廷志提交的这份调换协议，其实是一份土地与房屋的调换协议，也就是老大唐廷志将自己的土地给五弟唐廷洲。唐廷洲将自己位于村口的房子给大哥。对于这份协议，作为母亲的韦忠秀有什么想法呢？原告韦忠秀，你对唐廷志提交这份调换协议，刚才他也当庭宣读了内容，你有意见没有？我有意见。有哪意见？我有哪意见？他们会去这样那些这些，我们在上头。你讲的是调换协议，是你不在场。当然我们在啊，扣别人字眼就扣得到。唐廷林，你有证据向法庭提交没？哦，我有据哈，讲澳门这个。你有书面的证据没呢？就是为了就是讲这个房屋这个问题。既然你们都讲要喊我给生活费，我一承诺讲我给啊，那么你们这财产为什么我得不到？我又反过来问你们，既然你们讲这些都不生效，老婆我问，我都问啥子？我你们就来争财产，既然刚才你们讲这个都是属于争财产，我为什么我得不到这些？
为什么你当母亲的为什么你都恼火？你既然你喊了们，如果你喊了们来谈这些事情，那个我给你的奉养费啊，那么以后我能继，比方说能继承你的那一份，我父亲那一份，我也有法律应该有这个规定，应该我有继承我父亲那一份的遗产，那么我肯定要这一份的遗产了。嗯，原告方你们有证据向法庭提交没得啊？我用口头讲话。口头一刚才讲，我说你书面的证据还有人证没有啊？没带啊是吧？没带啊是吧？哦，嗯、我法官他说还有证，还有证啊。多得很，那么多得很，我哎，是吧？多少钱？与本案件有关系呢？有点关，有关系。啊，如果与本案没得关系呢？你提交是啊？他这他我只是意思有关系的，有关系。我跟你说，写你这种，他写的字太多，太多。来，土地没关系，这个应该有关系。这个土地父母关系非常深。两个被告向法庭提交的两份。脱离母子关系决定书，这个是魏忠秀写，原告你们的母亲写的吧？啊？写啥写呢？他们那个我不晓得，但是交给我的是谭警官交给我的，反正与这个案件没得关系哈。我在那这讲的，哦，我写的在那我承认，这是写的写好的，我不在俺们会做主的，他们会写，你看你们叫我讲。好，行了哈。我不在那去瞧瞧啊。庭审进行到一半，阴沉的天空终于还是下起了小雨，但为了不影响庭审的进程，法官并没有宣布休庭，庭审在雨中继续进行着。下面法庭询问原被告双方，请原被告双方呢如实的回答我们法官的询问，啊，不要说假话哈。下面询问原告魏忠贤，2013年2月17号。你说你们家庭成员在荷花村调解委的主持下达成的分家协议，当时约定被告唐廷志、唐廷林每个月给付100块钱的赡养费给你，给你老人家哈。嗯。具体时间是从几月份开始？3月份了嘛。哦。哦对。3月份是吧？哎哎，3月份。哦，那个唐廷志给了你好多，刚才你说给了500是吧？600，我拿100还来嘛。你说了给了600，哦，那你花100块给他。哎，给500多。实际给了500是吧？哎，给500多手头拿100还来个，600，我再还来100个。唐廷林给了好多。给100嘛，再退下了嘛。给了100。哦。是写字写分家协议啊，才给的是吧？哎，我上写的，我上。让你退下是吧？哎。嗯，被告唐廷志，刚才你母亲讲的是不是事实？不是事实，不是事实。你家里面已经给了。我们从3月1号给到4月1号，4月2号的早上他拿了砸在大门口，我们总共给了8个月，他退了1个月，那我们就给了7个月。嗯。你三月一号嘛？你们已经给了7个月。哎。给了7个月呢，是吧？啊。你不给800块钱，是因为他退了100，退了百，我们700块钱是吧？哎，给700。嗯，唐廷林，你给了没有？给百啊，讲转拿回来，我也在浙江。给了100，给你母亲和那又退100块发给你啊，是吧？哦。七旬母亲与两个儿子对簿公堂，原告为何要与二儿子脱离母子关系？都为了我们，是不是？他知道都为了我们吗？法官能否成功调解这起赡养案？欢迎收看庭审现场春节特别节目《家和万事兴之母子恩怨》。在举证的最后阶段，被告唐廷林竟然提交了一份原告所写的脱离母子关系的决定书，那么这是怎么回事呢？对我好，我还给写这些多少样的，哦，也有群众，也有概念，也有看到你。啊，好那些我那个大事都转我，啊，你都是三桥哥不用我骗我，不用我在门来的给调研，谁谁调研了，转我老婆大哥哥，这个我的老婆子有时候就会发了，哦。
韦中秀老人说，之所以写断绝母子关系的决定书，是因为二儿子对他不孝，甚至拿石头砸他。但韦中秀的二儿媳却是另一种说法。都为了我们，晓得吧？他叔叔都为了我们嘛，你那样，你我们那我们都得不到嘛。像村里面不管办那铁路的桥，都差一个人的，打的还要打下打过也不得，都不得，我们都没得这钱去。原告韦中秀的二儿媳说，由于老人平时都和四儿子、小儿子住在一起，而两个儿子一个快40岁才刚刚结婚，一个身体有病，一直在家不能干活，30多岁了还没有结婚，因此老人什么时候都偏向这两个儿子。阿铁和生生说，我们日子好过，叫我们有钱，我们好过。我们好过，我们做也辛苦，我们那时候起来的不容易，因为我们因为我家在那个边的，我们是卖水果的哈。我家是因为我们很辛苦的，我们早做起也不容易，做生意一本一年赚能做起哈。但是儿子我老婆把给爹四个儿子那点事情，在家里面都做些吃了，有的钱都吃好的，没钱都吃不好的，你没钱要来找我们爸爸，都是那么一回事情。韦中秀老人虽然已经74岁，但仍能下地干活，每天还到集市卖菜。被告唐廷林认为，自己给母亲的100元钱，母亲都贴给了4弟和5弟，因此才坚持宁愿让母亲跟自己过，也不愿意给钱。好，下面法庭调查结束。进行法庭辩论，下面由原告韦中秀你先发言。你针对这个案件的起诉要求被告给付赡养费这个问题，你写到的意见是哪？都行哈。可以讲给在邻老友或者我们法律听，因为我是被告的生活，被告你们的抚养费，我不得被告我们这些，主管呢打到这些被告，你不讲给这些群众老人听，我不讲。你要讲我，要是你们一点点，你们哪个讲的呢？我可以回答你们给群众给法律听。因为法律我是被告人的抚养费、生活费，我还不得被告他们的这些车车费，你的意思是要求，被告按照约定给付你赡养费哈？除以应给付你以外，除以应给付你以外，要求二被告从。好，没得给的时间开始计算起给付的赡养费，没得起诉其他方面的事情。好，被告唐廷泽由你们进行发言。唐大爷，他要生活费，我们是月给的啊，我们是个个月给，但是俺的呢，必定是老的，这个生活费咋讲都咋给。唐廷的。就是这么回事。我法院。是查缴门起房子，我老妈子写的不属实。但我给我的是讲我一个人，要管我的一个人管。你还是意见是要求负责你啊老母亲的生养资产。不愿意给付每月100块这个。每个月拿得给俺们这兄弟打车。但对我的意见都是，老呢只要他开心，他喜欢跟俺搞，我早给早点。这些100块钱我早给到爹，我不回家不给，我跟你们讲的，我都早给到爹。好，法庭辩论结束。下面征求原被告双方最后的意见，以后双方当人做最后陈述。原告韦中秀，你最后的意见是？我最后意见，他们一年给一回，不给我叫我挨下回。我很爱，我怕不到过呀。要求两个被告一年给一次，每个月给100块钱，是不是意思？我要只按这些，我每月再给一回。我跟你说，哪得有样子要求？我跟你说，我们没这没有。对，我还有讲有样子，我们都听说一年给一次，不要给人家钱取不着，这我不给。姐，你别说姐姐哦。好，那就要求哈。那要包括话题主题要是。唐经理，你要吗？跟他坐。你要。唐廷泽，你是哪意见？他要求是以后每年拿出一次给。不行啊，我是一个月过。你是愿意每个月给100块钱了嘛？不同意一年给。不同意。给嘛是吧？我给回我怕我来的时候你再。唐廷林，你是哪意见？我还是这个意见。你还是这个意见啊？
你还是要求是吧？要求问他的要求都是我一个人管。一个人负责你啊，母亲。哦。这生养市长。生养市长。不愿意给这个牌子，不愿意给。我那。庭审即将结束，这时雨渐渐大了起来。大儿子唐廷志当庭表示，每月100元的生活费一定会给，只有二儿子不愿意。法官决定先休庭，再到原告家里去做调解。先不休庭，我们组织原被告进行调解。好，现在休庭。母亲与儿子对簿法庭，法庭调解时引发激烈冲突，究竟法官能否调解成功？欢迎继续收看庭审现场春节特别节目《家和万事兴之母子恩怨》。休庭后，法官原本准备将原告和几个儿子叫到一块儿进行调解，不料被告唐廷林竟然与四弟发生了激烈的冲突。先坐下去吧，到过来听听。原来就在刚才，被告唐廷林与四弟之间因为家庭财产的分配问题又争吵了起来。不起来，开始走。哥，你们那边都有举报处罚吗？有举报？不是处罚，这个反正我，我干啥？小人们找你，我都。兄弟，里面的酒馆各方面有啥事情要抓起要去。哪里乖乖进来？你呢？把那房子让老家的把人家房子，你知道吗？你们不要不要，社会要把钱啊，老钱老钱都还老钱。这天天气刚才。看到几个儿子在这么多人面前还如此打骂，韦忠秀老人禁不住痛哭了起来。那边都不去，在家里养猫。那边都不去，在家里养猫。家庭的事情。行了，再见，你们行了。看到这个家庭矛盾如此复杂，法官将被告唐廷林拉到了别处，耐心地做起了调解工作。你怎么讲？主办打电话，我给州政府挂个电话，没通知，我要去。在家吃就吃，如果呢没看到回来没拿账户，我就没有。我虽然现在和过是更积极挣八千，我真的不相信。我用我这搞黑暗就行，给搞完我真的不相信。时间一晃，已经到了下午1点了。在法官晓之以理、动之以情的劝说下，被告唐廷林终于答应将今年所欠的生活费一次性付清。唐廷林的妻子当场拿出了2013年所欠的赡养费，交给了村主任。拿着被告唐廷林交付的生活费，法官和村干部一起准备交给原告韦忠秀老人。你这嘞，然后法院的协查，但是这个钱嘞，通过法院刚才也可以得到工作。原告韦忠秀老人突然不要儿子的生活费，于是法官又做起了原告的说服工作。你老人家哈，你听我讲。正在气头上的原告韦忠秀就是不愿意收儿子给的赡养费，最后法官让村干部暂时保管这笔钱，村干部也表示一定会将这笔钱交给韦忠秀老人。而这时已经是下午3点，带着一些遗憾，法官和他的同事们离开了小山村。这个案件通过审理，表面上看去是一个简单的赡养案件，可是通过审理下来，反映的还有其他的矛盾，他们家庭的许多事情还没有处理好，比如说家里面的承包地还有房产等等纠纷，他们已经暴露出来了。通过我们的审理，已经达成了调解协议。作为一名法官，我真心希望的，每家每户都要和睦相处，家和万事兴。
别人快乐时，好像是自己活得幸福一样。当别人受伤时，我愿意敞开最真的怀抱。当别人生气时，告诉他就算观念不同不必激动。当别人需要时，我一定卷起袖子帮助他。因为我们是一家人，相亲相爱的一家人，有缘才能相聚，有心才会珍惜，何必让满天乌云遮住眼睛。因为我们是一家人，相亲相爱的一家人，有福就该同享，有难必然同当，用相知相守换地久天长。